好，回到蓝轩时间，又到了每个礼拜五我们谈设计、聊创意、说梦想的单元。好，在今天呢，我们很特别的现场邀请到的是2位来宾啊。这2位来宾呢，事实上他们待会要跟我们聊的事情非常适合呢在广播节目里面呢来播出，因为广播原本就是一个声音啊，它可以没有任何的这个视觉啦啊，你当然可以想象啊，但是呢，你没有这个视觉上的负担，所以很多人可能不用坐在那个地方盯着什么荧幕看，你可以呢边听边做任何你手上该做的事情。那对于我们主持人来说也觉得很轻松，因为呢你可以不用化妆，不用穿着非常的整齐，然后有啦也很整齐啦哈，就是说不用这样子啊，这个非常的在意啊外表像上电视一样光鲜亮丽啊，但是你只要很诚挚的、很开心的跟你的听众朋友互动就可以啊。那所以声音这件事情，事实上呢，在沟通、在传播上面是一个我觉得非常微妙，而且事实上也非常具有粘着度的一种媒介啊。那所以我们今天要聊的事实上就是声音。那我想很多人事实上在看电影的时候，因为有影像，会比较去忽略掉声音。但事实上，当你回想起很多你很喜欢的电影片段的时候，有些时候它可能不见得是剧情，它有时候可能不见得是影像而已，它可能是某种声音或者某种音乐啊。好，所以呢，在今天我们邀请到的呢，事实上是记录了所有电影工业里头以声音为主的相关的主题，而当中呢，特别有一种人物叫做音效师或者叫拟音啊，那拟音就是模拟的拟啊，拟音师。我们现场邀请到的呢是拟音师，还有呢一位导演啊，这个导演呢他拍了一部纪录片，就叫做拟音。我们先介绍王婉柔，因为他是导演啊，这个纪录片的名字就叫拟音。Hello， 婉柔早安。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婉柔。我要先跟大家讲哦，婉柔呢真的是人如其名哦，而且声音听起来其实也很婉柔，人也很婉柔。OK， 好，因为我们今天有录影啊，所以以后呢 PO 上YouTube 上面的之后，大家就可以稍微看一看。好，那另外一位呢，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主角之一啊，很重要的主角，我就是灵魂人物啊，他就是拟音师胡定一师傅。胡师傅早安。早安，主持人早安，各位听众大家早安，我叫胡定一。我后来看了这个拟音的这个纪录片之后，我发现你有个非常可爱的外号，你叫一定胡。对，打麻将想到我你就胡了。真的啊，我发现呢，因为里面就有一些你跟你的老朋友的互动嘛，哈。一定胡呢？我想原来胡定一师傅叫一定胡，这个名字真好。好，所以呢，OK， 我们今天呢现场邀请到这2位哦。事实上呢，在王婉柔导演他的拟音的纪录片里面的主角就是胡定一师傅啊。好，那为什么会想到要拍这样的一个以声音为主的纪录片？是婉柔先跟我们聊聊。我大概从2009年开始参与他们在岛屿写作这个纪录片计划。那我一直到2012年左右有机会第一次指导这样的人物纪录片，然后这样的人物纪录片是记录洛夫先生，诗人洛夫先生。那因为那个是第一次当导演，然后其实在第一次拍摄之后，发现有好多不足的地方，应该要再更努力学很多。拍电影其实没有那么简单。然后对，婉柔好年轻哦，你那个时候拍洛夫是第一次拍电影啊？对，第一次当导演。那你是念这个电影相关科系的吗？也不是，其实我大学是念中文。你大学念中文，然后呢？然后我后来研究所是出国念编剧，但是舞台剧的编剧。OK。对，然后所以参与这个导演写作计划是我第一次接触到影像的这个领域。是耶，那怎么会这样子转的这么的？因为假设中文跟编剧其实它有一定的关联啦，哈，你就想像张大春，对，他其实还有很多像朱天文、朱天心，他们其实就是从文学转到编剧剧本，其实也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那个，所以突然之间跳到导演。中间还有个过程，大跃进。没有，中间大概有3-4年，我是在帮忙我做了制片、副导，然后还有纪录片的对谈人。就其实因为那时候计划刚开始，所以公司很小，什么事都要做。但是你也是因为这样经历过每一个流程，所以我才有这个机会当导演的时候，我觉得应该会比较上手了。就你到那个位置，有这个兴趣了，跟这个把握了。对。
然后发现这是一辈子都学不完的事。总而言之呢，就是我觉得声音这一块是我很陌生，而且其实大部分的观众在看的时候也都比较容易忽略的部分。那时候就是很想要继续拍，那因缘际会又遇上了胡师傅。那你第一次见到胡师傅的时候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那时候就是岛屿写作里面有一部关于郑愁予的纪录片叫《如雾起时》，我们去中影做后制，那时候大概2010年然后就见到师傅那一间简直是惊为天人。因为在那一间什么，他的办公室，他的工作室他们都叫 Foley Stage，就是专门收放这个道具以及制作录音的地方。就算你开始尝试或接触了电影产业，但是也不一定会知道有这样的一个环节，是所有的脚步声和演员的动作声都是由这样的一位师傅把它配出来的。实在是非常有趣。对，事实上我也在你这个纪录片里面看到了，因为他一开场实际上就在拍一个空间，这个空间你看起来阴阴暗暗的，杂乱无章，然后呢塞满了一大堆东西，我想说这在拍什么东西呢？我们不是要看一个跟声音有关的纪录片吗？后来慢慢的这个主角出现了，那当然接下来的整个的故事充实了整个的房间。就当最后的 ending 还是回到这个房间的时候，你对这个房间的感觉跟你第一眼看到的感觉已经完完全全不一样了。我想这也是导演可能为什么开头跟结尾都要结在这个房间，像仓库一样的房间的关系所以这边就要来跟胡师傅聊一聊，所以那是你的风水宝地，对不对？对，那是你的你在中影的，算是你的山洞，你的山寨。对，因为那个里面的东西有保存有最起码很多都是有超过30年以上的那些道具。大概多大？我这样子，我在那样看，我也很难去想象它到底是一个多大的一个房间。我想应该大概有30-40平有。有30-40平还被你东西塞成那么多，塞成那个样子。对呀。你有没有去算过你收集的物件有多少？我没有算过，那里面东西最起码我想应该有好几千件都有。OK， 那些东西事实上是胡定一师傅他要做这个工作，就我们想象到所谓音效、拟音这件事情，他可能需要动到的道具。我们可不可以请这个胡师傅用比较简单的方式来讲？譬如说你在你的工作室里面，你都做些什么？因为其实最常看到就是说胡师傅呢对着一个电影的画面。就正在播，然后你看到那个画面上面呢，譬如说有一个我看很好玩，有一个我在想可能是类似小毕的故事之类的有个年轻学生他在翻墙，然后翻墙下来之后呢，你就会发现说胡师傅呢拿了一个东西在他的前面搓啊搓啊搓，拿着书包那边摇啊摇啊摇，原来呢那个学生翻墙下来之后，他不是要跑步吗？书包他在他身上的声音是胡师傅这样子你晃出来的。对。因为声音我们现在做的就是数位化之后做声音化就要分得很细。他衣服声音你要做一层，他的脚步你要做一层，他的动作你要做一层，所以层次就分得很细。所以你在戏院里面可能听到有衣服声、有脚步声、有他的动作，整个声音就合在一起。这个每个层次都很分明的。所以就是你在那个工作室里面，就是这样盯着画面，然后看着他的时间跟节奏跟着做出来的。对，这要掐得很准很准对，因为我觉得其实当然有一个很经典的是脚步声啦那尤其是当他画面上面出现一个女生譬如跟男朋友脆了，然后就咚咚咚咚咚咚就走了，然后你就发现呢胡师傅在底下穿着女生的高跟鞋，咚咚咚咚咚咚就一直在那边走，然后呢过了一下旁边连路人的声音你都要配。对，你要配布鞋换布鞋就马上看到胡师傅就换布鞋，然后呢，而且过程当中呢，高跟鞋还有跟细跟高跟接触地面是什么泥土地啦、石块地啦跟水泥地，声音应该都不一样吧？都不一样。所以就看到你一直在换高跟鞋对，有什么楔形鞋，有细跟鞋，有粗跟鞋，就是你有多少双鞋？那里面最起码有60-70双鞋。你都穿过吗？几乎都穿过。都穿过，所以都是你的 size。因为这个鞋子有的是买的，有的是跟人家要的。
还有呢，就是因为我有朋友自己在卖鞋子，然后他就是有瑕疵品，他就整个给我。真的，他知道你需要。对。所以这也算你的投资就是了。对。需要到60-70双鞋哈。要，因为鞋子种类分很多，你说细跟、高跟、球鞋、皮鞋、马靴，还有就是在我们一般的穿的，如果比方说这种艾泽勒像这种东西软木塞的鞋子，我都要有。所以走出来声音都不一样。需要因应各式各样的电影情节的需要就是了。对对。所以如果不知道的人到了这个胡师傅的这个工作室，会以为他是个变装癖，就是他有非常多，是不是？有没有人这样怀疑过你？没有，应该还好，因为他进到里面，当人家看，人家会笑就是了。尤其看着胡师傅穿着高跟鞋在这边非常奋力的或跑或跺脚的时候，会真的觉得很好玩。所以这个中间的技巧，刚才胡师傅有讲到一个，我觉得很好玩，是说你要一层又一层，一层又一层。对，我觉得听起来哈，所以踏脚步是已经算简单的。譬如说你刚翻墙那个动作，就照理来说，你就变翻墙那个声音，你要先模拟。翻墙掉下来之后，他踏到地面。你还要再有声音，对。然后呢，他开始背着书包往前跑，还有另外一种声音。那你要怎么去弄出翻墙的声音啊？他不能现场收音吗？你要在你的工作室里面翻墙吗？其实他翻墙的时候，他摩擦的是那个水泥的声音，那我们就要布在水泥上要磨一层，看他翻的时候。这个声音水泥的声音把那个要做出来。可是有些时候的声音你没有重量。声音是不一样的，不是吗？我在想，对，所以你可能还要有力道，就是你就算不是真的在你的工作室里面翻墙，但是你的衣服摩擦水泥的时候，你得要磨出那种有力量，所以你人要在上面，对，用力摩擦，用力摩擦，对，就跟人的走路一样，人有喜怒哀乐，所以我们走出来脚步声音都完全不一样。所以那你的演技应该要很好了。我觉得你经过这样锻炼下来，因为你要有他的情绪啊，是不是？对，一定要有他的情绪。所以你有没有觉得自己应该很会演戏了？我不会演戏。你真的不会吗？我觉得太谦虚了，下次可能婉柔可以找胡师傅演看，因为你看他，我记得我看那个好像说您是已经做过上百部的电影了嘛？对。所以想想看，上百部电影里面模拟每一个里面的剧中，只要不是现场收音收的会不够好的，还需要事后去配音的，都要模拟出来的话，胡师傅的演技可以不好吗？一定很好。我们休息了，回到现场。好，回到蓝轩时间，继续在现场，我们邀请到的你音这个纪录片里头的导演王婉柔，还有呢这个片中的男主角胡定一胡师傅呢来聊天。对耶，你是男主角哎。对啊，应该算是吧。那为什么胡师傅这么腼腆啊？因为我们待在幕后的人不喜欢站在幕前，很不习惯。真的吗？对。那这样子的导演，你怎么一开始说服胡师傅的？所以一开始其实最早的时候，因为我就只有一个人，我本来也没有想过要拍一个纪录片的。然后那时候就只是单纯对声音有兴趣，想要采访胡师傅，想要我们来弄个口述史。弄个书，然后我就去第一次采访他的时候，我还是带了录影机去，就是职业病吧。然后我就发现，就是师傅很腼腆，然后有时候可能不是很会讲这个东西和他的工作，可是他实际做起来就很好看。那这不就是一个很适合纪录片的媒材和题材？所以就那时候就想办法说服师傅说，我们来把它变成一个纪录片。所以师傅你那个时候有觉得很惊讶，说怎么会要以我为主角？因为我觉得到你现在，即便是现在了，你已经成为女主角，不是女主角，男主角，而且呢，这个纪录片已经上演了好几个礼拜了，你怎么还那么腼腆？你不是应该要受访很长的一段时间了？而且这个纪录片记录了3年呢。你没有习惯一点哦？没有，完全没有习惯。其实导演当时拍片的时候，我也不同意他，因为我想，因为拍纪录片完全要花导演自己的钱，然后就是说你到后面，对你有没有戏院愿意给你上，然后你票房的回收可以达到多少？因为这个一定是赔本的生意，所以我当时完全拒绝他。
你是怕他赔本，所以你拒绝他？那我想光拍我的也没什么意思啊，你在看就没什么好看的这种。因为师傅在电影圈非常长的一段时间了啊，我记得你在里头有跟小朋友互动，因为你有在教小朋友试着要把这样子的一些技艺传承下去嘛啊，然后小朋友问他说啊，师傅爷爷你做多久了？40年啊。所以呢，胡师傅在这行40年了啊，所以对电影啊哪些会卖，哪些不会卖，他非常了解。好，但是我觉得有些时候啦，我相信对婉柔来说也是这样子，就是说卖不卖是一个点，但是你拍什么东西，然后希望什么东西传承下去，被记录下来，是另外一个点嘛哦，所以一定有很多事实上我们在这个纪录片里面看到的也是，就除了胡定一师傅之外，其实婉柔你还放了很多的一些对于声音的。还有对台湾这个电影的一些历史啊，这个轨迹啊，实际上放很多东西在里面嘛，哦。因为其实一开始就单纯从胡师傅出发，然后师傅的那些怎么训练，怎么进入声音领域，这些我也都不了解，也都是跟着他慢慢的去把它采访，然后挖掘出来。那我就发现，如果要理解师傅怎么样进入这一行，就必须要延伸出去做很多其他的访谈。当年呢，师傅刚开始进来是当助理，助理的时候也是要帮配音员配音，或者是也要协助音乐配乐的这个部分，所以就等于所有声音的环节，师傅都遇到过，所以我就觉得不能只讲 Foley 或是拟音这件事。OK， 对，因为当时的这个整个声音环节都是环环相扣的。所以这部分又要再请教胡师傅了。所以从你早先接近40多年前进到中影的时候，因为我看你一开始还就是发现哇，你们那先后期几个人真的是我，所以有些时候我发现哈。这个就是说，就工作来说，你就觉得哇呀，这校长兼撞钟啊，一个人工作的环节要这么多，什么样都会像个磨难一样。但是现在各个陈师傅成精了以后，杜笃之、李平斌加胡定一师傅，不要还有谁？廖庆松还有廖庆松。对，你不要讲说金马奖都是常客，而且呢，到现在为止都是那种。真的有点到大师级了啊！就是台湾的电影如果没有你们，而且说这些东西没有传承下来的话，我就会非常非常可惜。所以呢，在你40年前的时候，你做的是声音，而不只是拟音，对不对？对。那是什么样的状态？一进去之后，反正我们也是要从放电影开始。放电影要你们放啊？对，进去，因为他那个是那个其实也是一门技术嘛。放电影。对，然后就是声音，就是声音的剪接啊，当声音的，就是当录音助理，所有东西都要做。因为师傅讲，其实你们学放电影，放完之后呢，如果说你不想做这个，你要到电影院，你还可以当放映师傅，还是有一份工作。这算激励你们做更多工作的一个方法就是了，所以可以确保你们不失业。你这样讲，我想到那个我非常非常喜欢那个电影《新天堂乐园》里面那个豆豆，他不就是在挤错这个蹭的跑到那个里面去，他就是想要放电影嘛。里面有个电影放映师啊，所以那也是一个非常非常温暖而动人的电影。所以胡师傅你们在里头，所以现在其实我后来看这个。婉柔访问到很多跟声音有关的环节的专业的人士，其实到现在走向分工化、专业化，他已经幻化出很多的 title 了，什么收音的啦、录音师啦、什么声音指导啦，还有混音师啦，还有什么还有做配乐的单独出来的，然后而且还有分现场音跟事后的。总而言之，环节变得很多，但事实上就你过去来说，只要是跟声音有关的，要讲的你是配音。讲要模仿环境音的，你要当拟音，然后要音乐的，你要做配乐，是这个意思，就几乎都要做啊。没有配乐其实配乐是有配乐师，那配乐还有配乐师。对，我们录音就是讲你声音的剪接啊，是我们拼本啊，当助理啊，或者偶尔也会他们会叫你说进去帮我们配点杂音吧。配点杂音，配杂声，群众的声音啊，就叫这样子，或者1-2句话就叫你进去配一配啊。
啊，真的哈，哎，所以只要是声音，所以这实在是真的还蛮好玩的哦。所以好，那所以胡师傅在你曾经做的，现在你最专业是拟音嘛？所以我们刚刚讲到说，在胡师傅的这个像是仓库的工作室里面，事实上像宝山啦哦，30-40平里面，其实除了东西很多之外，机关也很多哦。我看到比如说地板挪开来之后，里面有一个一个格子，每一个格子里头呢是不同的地的有材质有石子地，有沙子地，有什么？总共有几种地啊？连那个一个水池总共有7块。有7块。7块。所以只要在不同的地上走，就会有不同的声音。就完全就不同。还有一个水槽，我看到胡师傅在里面想办法要兴风作浪，就是你在做波浪吗？对。好，所以我的意思说，像这些。你是怎么摸索出来的？你自己印象中最糗的，或者说搞定最狼狈的，或者说弄了半天就是做不出这个声音来的经验是什么？其实对我来讲应该都还好吧，真的，因为台湾的电影的类型啊，好像都几乎都是这同一类型的电影。那我们做了，所以这也是某种我们的问题所在。OK， 对，因为做了几十年的东西啊，因为全部都记在你自己的脑海里面。反正你越做，这经验的累积，你就越做就越快，越做就越熟练。那除非说很多在技巧上我们做一些改变，声音技巧上我再做一些改变，变化出不同的声音来。真的啊，所以对你来说没有什么会难倒你的声音哦。也没有说没有难倒我，就是目前来讲应该都还好。真的吗？哈，因为今天胡师傅呢带了一些道具到我们现场来呢，说要帮我们拟音啊，就现场拟音一下。我本来还想到说，因为其实以前有看过类似那种，那叫音效班，对不对？像我记得以前我看过的，就是不知道是印象中是国外的一些默片，还是说台湾也是看过类似综艺，就是有人比如拿到什么叮叮哐哐就是了啦，就是想办法，然后比如扇风啊，就类似这样子，很多人会做一些我们觉得还蛮搞笑的。但是胡师傅今天带来的道具好简单哦，我以为要很大或者很什么东西。你带了一撮报纸，2个像木头一样的球，桂圆，3个桂圆龙眼干，龙眼干，然后2个是什么？小美冰淇淋吃完的壳子吗？优格罐，优格罐，然后1块保丽龙。好，它可以发出什么声音？我们休息了回来呢，请胡师傅来示范一下。好，回到蓝轩时间啊，我们现场的继续呢访问呢拟音的导演呢非常婉柔的婉柔导演，还有呢笑起来真的非常腼腆、非常可爱的这个胡定一师傅。好，我们刚刚讲到说胡师傅带来的道具。这样子真可以发出很拟真的声音哈，我真的觉得有一点点不可置信，所以可不可以请胡师傅帮我们示范一下？我们先拿那个报纸好了，报纸那一撮是要报纸的话，因为现在在都会区里面，你想要找一块草地啊，要走草地，你根本找不到那种地，你要去砍草弄什么，就把报纸剪成一丝一丝的。对。啊，它就是这样的话，它就可以这样。现在走在草地上。就走在草地上，如果说一片芦苇草它的话，它这样。风吹芦苇的声音。你这样子可以弄多一点的话，就整个就声音就整个就出来了。真的耶！哇 ，OK， 好，这没有试过还不知道，那你怎么发现的？每一种声音的诞生。你什么时候开始发现说，当你的手去弄到一丝一丝的报纸的时候，像是草地走在草地的声音？其实这个报纸也不是我发明，其实很早我进中影以后，他们就是早期他们就是他们就是这样做。有些是流传下来的。对，有些是流传下来。OK， 草地跟风吹芦苇的声音。那 OK， 那保丽龙可能刮黑板的声音大概是这样的吧？是不是？不，刮黑板不是这个，这个东西普通我们，因为早期我们都是有扁担，拿着挑扁担一摇一晃就这样。因为你要，对，扁担对你不能不给它声音，因为它挑东西的时候你感觉到很重，在身上有一个律动，有一个律动，对啊，所以你就慢慢，你根据它的节奏，你就可以完全这样做就好了。
是谁发现按保丽龙会有扁担的感觉没有啊？这个就自己可以去想啊，自己说什么东西，因为早期也是有时候拿那个竹椅子那嘎嘎嘎，啊，竹椅子那个东西太费力了，简单一点就好了。所以要第一个声音很像，第二个要轻松一点。对对对，其实还有一个就是做那个什么太师椅啊那种东西，你也可以这样。有点像，来回对，OK，对，那个椅背那个晃的声音。对对对，好，那龙眼干是要做什么？龙眼干，等一下啊，那我先把它弄一点点比较好，我好捏。龙眼干我大概就是做那个，我们知道在国外他们很多他们做要捏人家脖子骨头断的话，他们可能就是拿那个西洋芹菜挂啊。是用西洋芹菜吗？对他们那个这种，那我们比如说类似教父，我们就是我们就是用这种东西的话，你听听看啊。哇，骨头断了。对呀。是这个意思，对不对？对对对，就是这样子。就捏骨头就会碎掉。对，所以这个最常用在黑道片，就是类似教父这样的电影就是了。反正什么战争片也可以，他们扭脖子、骨头断的，什么东西都有啊，这种。然后捏完以后就可以顺便把这个龙眼干吃掉。龙眼干就可以吃掉，对啊。哇，这个太好玩了。OK， 好，那个优格的罐子，优格罐子是普通话就是我们知道他在国外，他们可能就是拿一个那个马桶的那个吸马桶那种吸马桶。哦 ，OK， 那个吸盘。对对。要干嘛？因为那个比较重，那我们这边就拿这个东西做这样。马蹄声。那所以在我们这个桌面，事实上是因为要吸音的关系，所以是软木塞嘛，哈。对。所以这个声音是 OK 的。那如果在木板上呢？木板上的声音。你左边有那个是不是木板？对，这个木板也可以的。OK 哈，声音有点不一样。对，有点不一样。普通话我们普通加一块布在上面，给它闷一点，给它沉一点，重一点。不要打得那么脆。不要打那么脆。所以因为马有时候是跑在比如说泥地上的时候啦，或什么的。这样，OK， 这真的是太好玩了，就是都是跟你想象中不太一样的用途了哦。所以你说有些是真的这样自然而然，前人就发明就流传下来，比如像报纸，有什么是你自己觉得很得意说，哈，这个声音呢大家都拟不出来，是我自己想的用什么东西把它弄出这个声音来，有没有什么？这个不敢，因为这个声音话，我想做应该是每个人都可以做得出来，只是你巧妙的变化可能有所不同而已。那有没有什么你真的觉得就是你稍微的把它变化了一下？因为我真的觉得这有些时候是第一个，我觉得观察要非常非常的细腻。你对于所有你生活周边的东西，它可能会发出什么声音，或它碰撞，它怎么使用，它可以产生什么样的变化，你要非常的去感受它。再来之后，你要很有创意啊。有没有什么东西你觉得说，是你觉得你用了以后发现，还不错，挺不赖的，比原本大家熟悉的习惯的用法还来的好一些的。对，因为平常我讲除了 no touch 之外，我能够碰触的我都尽量去碰触。就你在生活中，你就常常去碰东西，就碰东西，对啊，听东西，然后就感觉到那个声音发出来是什么样子的声音，然后就把自己的记下来，哪边可以用的时候，我就拿出来用。我发现胡师傅太谦虚了。我问一下婉柔，你觉得你看到胡师傅这3年当中，你记录他的时候，什么东西发出来的声音让你觉得最惊讶？就是既然胡师傅可以用这个东西去创造出这种声音，或者模拟出这个声音。惊讶其实是一直都会保持惊喜的状态，但是因为每次见到他，你给他出题目他都会讲出。你想象不到的事情，像上次我们有另外一个采访，就有人问说，那湿抹布可以做什么？然后湿抹布，OK，师傅就说湿抹布可以做那种像卡通动画片啊，那个卡通人物可能跑撞到玻璃，然后滑下来。OK， 有滑着玻璃的那种声音，那种声音，他就可以用湿抹布弄的玻璃这样子做，或者是我们炒菜的声音要怎么做？师傅讲一下炒菜的声音。炒菜声音怎么做？就炒一道菜啊，对，现场炒一道菜。炒一道菜，那个，因为那个里面你不能开火那种东西，我就大概就是不能开火。菜锅里面摆一点小沙子，然后拿一块沙子用力戳下去，
粗的砂纸，然后那个就会有油爆的声音，爆香的声音。哦，这样子啊。啊。OK，哦，你怎么发现有这种声音的？所以很多声音都自己去尝试，真的啊，哦，哎，所以我后来发现呢，因为在里头不是传承，我们刚讲，其实传承真的很重要。后来终于有一个，就一个哎，是天字唯一1号的女徒弟，对不对？对。你的徒弟就那么一个。对他后来我离开之后，这大概隔个几位他也离开了。啊，真的吗？因为他的当时进来讲，他只要做拟音这一块，别的他都不想做。他就没兴趣。对，没兴趣。我觉得好特别。因为现在的这个工作环境里面，你只做一样事情，可能任何一个公司可能都不接受，所以他有时候太专，他想专这一块，但是没事的时候人家叫他做哪一块，做哪一块，哪边什么的他会做，而且还要轮夜班，他可能也受不了。真的，但他专注也有专注的好处，因为我就看到这个徒弟就是胡师傅唯一的一个徒弟，跟着他去哪里呢？去垃圾场，去旧货摊，就是别人我不知道会不会是以为你们是一对父女，然后去捡破烂之类的。真的，我觉得就是你们为了去找声音这件事情，对，就我刚刚因为我们连续到就因为刚刚在讲什么东西的声音。能摸的这个胡师傅一定要摸，然后能够去试着去想象、感受它有什么声音，他一定要去尝试。所以你们就经常性的要去找各式各样的东西，对不对？经常倒没有，因为除了说这一部戏来的时候，因为前一天我们一定会先看个片子，看完片子之后讲，哎呦我糟糕，我这个 Foley Stage 里面没有这种声音，没有这种东西，那我们就会出去找。OK，好，所以是这样子寻来的。我觉得在里头各式各样的东西里面有一个还蛮好玩的是，胡师傅的儿子的 X 光片也派上用场了。我觉得他是发出什么声音？他可能是小时候生病的时候留下来，但是对你来说，他是怎么样？那个 X 光片可以发出？没有，其实 X 光片当时也是有一场戏是医院里面医生拿出 X 光片来。他就需要 X 光片的声音。那现在是不需要，因为现在整个电脑有了之后，整个你直接在 monitor 里面可以看得到，所以那个东西我还是留下来，因为有时候你可以做很多东西，还是可以做。可以做出别的什么声音？我目前还不知道，我也不晓得，因为很多东西声音也是一样。比方说，我现在拿一张纸来，我只要把它折一下，我们把它折一下，你看，一般来讲的话，我们知道那个鸟一飞起来的时候这样。那鸟振翅就飞起来了。手上有一张纸就可以模拟出鸟儿振翅飞翔哎。对啊。然后我请师傅讲解一下他的道具的时候，他那个柜子里面还拿出一叠冥纸纸钱。那个是什么声音？有特别的声音是属于冥纸的声音吗？就没有，就是人家要撒冥纸啊。别的纸的话，因为别的纸的话就太细了，这种声音太脆了，不行。因为冥纸那是很粗糙的那种纸，所以我们就撒那种纸。OK， 所以我觉得拟音好玩，拟音就是有一种就是你要真正模仿，就是你要重现那个声音，所以你要把那个东西留下来，去重新复制它。有一种就是你要创造出一种声音，像有些可能不存在人世间的声音，外太空的声音，那个怎么模仿？不知道，好，我们休息了再回来。好，回到蓝轩时间，继续和拟音这个纪录片的导演王婉柔，还有呢胡定一师傅拟音师来聊天。OK， 所以呢，我们刚刚有讲到过，所以除了在这个纪录片里面可以看到胡定一师傅在里头呢，真的是创造，就有点像魔术师了，就是变来变去，从帽子里面抓出一只兔子啦，从帽子里面变出一只鸟，就类似就是声音不断的在他手中被创造出来，然后真的是充满了趣味然后呢，你也开始会去想一件事情，就说这个行业会消失吗？因为我觉得电脑可以取代的事情太多了你今天电脑音效其实是大家经常会听到的这样一种名词。
所以你会发现说，在这个片子里面啊，这个婉柔导演也试着去处理有关于台湾电影，曾经走过的这个岁月，也谈到了所谓的技术，因为时代的推移，因此它可能再生，或是它被淘汰。那这个东西其实说的时候是一种状态，发生在一个人或者一群人身上的时候又是另外一种状态。所以我想先请教一下胡师傅，就是说你有没有想过？其实你身边很多的师傅处理跟声音有关的事情，或者处理一些可以被电脑取代的事情，好像有些人都不见了哈。对，就是说，那今天拟音这个事情，我后来在看的过程当中，我现在想说，它真的那么难被取代吗？会不会有一天，其实电脑可以做出这种声音呢？譬如说我刚刚讲外太空，当你不能做出来，而电脑可以做出来的时候，会不会慢慢的，连你们这个在那么多音效里面，已经算是很绝无仅有哦，现在还需要您留着的这个技巧，都可能被替代？我想数位化之后呢，唯一不会被取代的，就是拟音这一块。真的，你有这个把握？没有，这是一定的，因为它这个很多东西啊，那是人才能够做出来的声音。一个人的动作，拿张纸，他拿张报纸一摊开，这个电脑里面音效搞不好有，他搞不好随时要动一动，他搞不好手再捏一下，那个电脑里面的他的音效库里面绝对不会有这个声音。那他可不可以找一个人或者一群人，他花1年的时间，他做出千百种模拟的声音？譬如说，他也是像胡师傅一样，他拿个纸，然后呢收了以后就放在电脑里面啦。当你第一次用的时候需要人，第二次用的时候，别人就从电脑里面存取这个声音，就用到他的电影里头，不就好了吗？那个会不会反而花了更多时间，还更麻烦？因为他用的纸不一定说你说像这种A4 的，他搞不好用了像如果说用宣纸啊，用什么纸类也分很多种。就电影的情节不断在变就是了。对，情节在变，或者是拿了广告纸啊，因为每一个纸发出来的声音都是不一样。OK， 了解，就是说，因为你电脑都要储存这么多发生在人世间各种各样细微的声音，其实是储存不完的。对。而且每部电影的演员表演的情绪也不一样，然后师傅就必须要做是配合这个演员情绪的。像我们这就是我说胡师傅最厉害的地方啊，我觉得他应该可以当演员。我们常常举的例子就是报纸翻开嘛，然后如果说是爸妈吵架，爸爸跑去客厅看报纸，那他说不定打开后是很生气的，会抖一下，那个声音可能就是音效库里面没有的，然后就要靠师傅把它做出来。或者是拿报纸包便当的时候，这个声音可能也跟生气翻报纸不太一样。对，虽然都是报纸。OK， 幸好，所以不晓得，所以胡师傅你会有一些感慨吗？这对你来说，而且对台湾，而且另外一个在纪录片里面呈现出来的，当然是台湾电影的兴衰啦哦。就是说胡师傅忙的时候，曾经非常忙。对。但是你不忙的时候，我听你儿子，因为胡师傅的公子啊，现在也走向电影这一行，也想拍电影。他说：“有段时间他发现他爸没什么事干，然后呢像个公务员一样上班、下班、上班、下班，所以其实听起来我就有点心酸。我的心酸一直说台湾的电影的状况，是这样。对啊，台湾电影是这样。其实我相信，其实我今天离开这一行，你要相信人家隔个几年，人家做的一定会比你更好。对呀，但是重点在于说，总是会有再起的时候嘛，哈。但是我们是不是有这个人才可以延续下去？所以我觉得这个纪录片里面我忘了是访问谁了啊，就是说有讲到说人才哦，就当台湾的人才没有办法延续下去的时候，当一个环境里面没有人才的时候，这才是一个最严重的事情。而胡定一师傅放到任何好莱坞里面去，都是最棒的拟音师。我听了以后，我觉得好感动哦。所以婉柔导演，所以。这个问题，我想也是你想要去凸显，因为你访问了婉柔导演，其实在里面访问非常多的人哦，就是虽然我们刚刚讲到说，这个胡师傅在我们的现场，所以他是里面的灵魂，是里面的主角，但所有跟声音有关的各式各样的角色，他都去访问，还包括了导演，包括了配乐师、剪接，就是试着从不同的电影环节里面去看待声音的人，他也去访问，甚至呢跨越了两岸三地的一些音效师，得过奖的这些人，那怎么看待这个台湾或者看待整个声音这件事情？所以你自己觉得呢？我觉得这个台湾电影的兴衰这件事不是
一个原因，不是一个单一的原因。然后之前不是什么失速列车很红的时候，大家也有在讨论这个问题。那我觉得身为纪录片导演，我也没有办法去改变什么事，就是把我在产业里面看到的东西，透过胡师傅的故事，透过这个纪录片，只能这样呈现出来。如果大家有更多的讨论或更多的思考，我觉得可能就是这部片的价值。好，所以呢，胡师傅你觉得呢？所以你是不是应该把它传承下去啊？我觉得你一个徒弟不够要不多收点徒弟啊？这个是没有办法，因为你没有电影没有那么大的量，而且你先要学，你在外面的话，你也还是他没有办法生活，你自己一定要有一个工作，你才有办法跟着做。就是自己有个稳定的工作，但是把它当做一个兴趣或梦想，先学得下来，等到有一天台湾电影重新起来的时候，至少还有人可以跟胡师傅一样，可以用纸就让他觉得说鸟儿振翅飞翔了啊！这实在是太难得，太棒了哈！好，李英现在还在继续的上演当中啊。我觉得其实不管是关心台湾电影的，或者说你纯粹对声音有兴趣，你可以去拥有各种各式，我觉得光是想象跟创意这件事情，就胡定一师傅所能够做出来的，就已经是让他觉得看了以后嘴角会带着微笑，而且会不断哇哦，就是哇，太厉害，太棒了啊！好，所以呢，其实我们常常觉得很寻常的东西，背后都有非常非常厉害的人在那里。好，我们今天非常谢谢胡定一师傅，还有呢婉柔导演到我们的现场来，谢谢。好，这个师傅没有太早